一个就是行政大脑，一个就是银行，还有一个校门，啊，这三个建筑物，我想说怎么样来呈现在一个画面里面。好，那我说拍了很多个角度，啊，都没有办法来显现我们师大的一个校园的百年校园之美，啊，所以包括在平面的，然后在各个角度看，后来想说那可能是不是要到对面采取高空的拍照的一种方式。好，那对面的大概有几栋大楼，包括师大里区，包括和平大院，师大里区拍过来只看到礼堂的侧面，和平大院拍过来看到礼堂的壁虎，啊，所以等都不能看，啊，所以后来我想一想，哎，我们的师大的这个图书馆应该可以，所以我就想说到图书馆顶楼去看看。好，我想说图书馆刚好看上去大概30度角，很漂亮，好，啊，所以但是你要拍的话，我就坐电梯到了顶楼，但是上不去，后来我就请图书馆的管员，然后联络那个水电的，他被锁住了，他管制的，后来他们拿钥匙来开的，那他就看顶楼的那个女儿墙2公尺高，因为为了安全起见，是看不到任何东西的，那我就有点失望，说，哎，糟糕，那这样怎么办？不能拍。后来我现在整个看过去一遍，发现到最远的地方有一个楼梯，那个楼梯呢，我就想走过去，我说，哎，那这个楼梯也许我可以爬上去看看。后来那个我们管员跟水电说，教授你不要爬，好，哦，能找我助理来爬。我想说我都来了嘛，好，哦，那就干脆我就自己爬爬看。不过那个楼梯有一层楼高，那小小的，再往上爬，这样爬，爬到最顶楼最顶的时候。看上去它是一个平面的，完全没有任何栏杆，所以我真怕有一阵风吹到，就掉到屋顶都不上了。啊，还好风平浪静，没有任何的那个，我赶快用手机就拍一拍，下来以后回家就慢慢把这个东西，洗出来，然后做一个参考。然后拍起来那时候刚好是有一点点阴天，没什么阳光，我说要画校园一定要有阳光。让这个师大的校园充满了生气，永远呢是繁荣的那种感觉，充满希望的，这阳光就变成我自己制造的，把后面的顶山整个画出来，那个校园呈现的那是一个真正的一个百年校园之美，我是这样子来的啊，所以啊，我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我这个作画的过